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听今天的人间好心情。本节目是由满地可佛光山佛光会共同为您制作，我是主持人一心。那今天呢，我们仍然请到了我们的永固师傅来到我们的演播现场，欢迎您永固师傅。一心还有我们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吉祥，阿弥陀佛。好，那我们呢就不用开场白了，接着分享。是啊，我们刚刚就是在录音前已经开始在分享哈。对，延续着上一次我们在谈哈，当然我就说因为我们办过这个分享会，其实那个晚上六点，然后请我们满地可的佛光人回来哈，就是一个 pizza night 呀，吃了一片 pizza。 当然我们美莲师姐哈，美美美味的糕点哈，是啊，西点哇，再给大家招待大家。那虽然餐点就是尽量让它简单一点，我们就不想再增加点座主华欣师姐他们的辛苦，对对对，所以在这么轻松愉快的 Pizza Night 那一天在分享，就各组都在讲。那其实有一个很不容易的，就是说那个连续从开幕典礼，典礼要有典礼组，然后其实我是没有想到，就是规划上真的到现场很多才发现，比如说一个课程表定出来之后呢，是舞台上呢的布置不是只有一种布置，对，比如说第一天的开幕啊，哦，14位的贵宾坐在台上，14张椅子啊，是，然后马上就欢迎晚宴了啊，之后啊就变成是五张 sofa 啊，就是我要主持的主题论坛信仰与传承，是啊，然后美国加拿大哦这个协会代表谈讲师代表什么，那是摆沙发椅跟茶几的，嗯啊。然后结束之后，觉佩法师有一段跟大家讲话，是一张桌子一张座椅的 ，OK， 同样一个舞台 ，OK。讲完之后呢，又再撤退换场啊，布置明天早上早课的，佛桌啦、拜垫啦、法器啊等等啊，这样是、就是我只讲一个晚上，已经换四个场的布置 ，OK 。那这一组当然我们的金刚啊全力以赴，那同时要很感谢多伦多的本土化小组的威尔森师兄 OK、那他原先是协助我们的杨居士啊，这个 banner 怎么上去啊这样啊，对对、之后他就包了这一项工程了，是场务组、OK 典礼场务、是，那就是说其实很多的是我们预先没有想到的、那包含在接机，其实到包含后面的送机，很多突发的状况，比如班机改变是啊，这个人换了时间OK、我们那个交通组哇，这次我听到 Dallas 协会的督导他上来分享的时候呢，因为最后闭幕前结束前有一个晚上的分享，我们把它称为同乐会 OK， 大家都出来讲对对对，他讲说光是那个接机和交通接送OK、他讲到流泪了，哽咽，太被我们满地可的义工感动了，这些规划种种的考量为他们设想，他们被感动这样，对、就是这些内容我现在讲其实也是点点滴滴谈不完，但我记得上一次我们谈说有关课程内容是、这一次的课程内容是比较特别，因为过往呢我们承办方要慢慢去排什么课程让大家学，那可能是以前的经验，我就先跟协会大家讨论啊，有这么多要学习，但是我们不可能样样都要，对，那就集中什么方向，就会务还有读书会啊这样，然后我再把整个大环境，就像上一次我们谈到说几位佛光人去现场勘察的时候说，哎呀，如果课程都在室内恐怕是要起暴动了哈，因为外面太美了，对，我把这些资讯就提供我给我们的秘书长觉培法师总会的秘书长，我讲给他听，他说那我来排一个你看看这样，当他传过来的时候我觉得哇真的很好，那是山水禅吗？全部 OK 从早上的早课早斋，然后山水禅然后一个课程的学习，然后到这个午斋，然后下午的下午茶读书会 OK 那个下午茶读书会也是要规划的很妥善，因为分成24组OK， 24组呢，你就要24个场地哦。那本来我们讲室内是怎么样，如果室外是怎么样，这样是。结果那三天都间歇的了，就会飘着毛毛细雨这样子。是。所以到户外去变成不行了，所以你看得到那个美景，但是你出去就是要找那个不下雨的空档这样。对。就像我们在湖边拍那个团体照一样。对。都是找这个空档。是。所以就变成
这课程的设计规划本来是有的在室内有的在室外，嗯，但因为天气的关系呢，就几乎 95% 都在室内了。 OK， 嗯 OK， 但是并没有如之前我们在筹划的时候说，哎呀，都把它关在里头会暴动啊，大家太想外面太美这样啊，对，大家一样很 enjoy， 嗯，因为里面的空间很宽敞，嗯，最主要是探讨的内容。那第一次的分组讨论，就下午茶读书会，是根据觉培法师指导的，就是说你这个读书会的灵活运用怎么带领啊，怎么延续这样。那阅读的教材呢是幸福白法，这一套教材一共100小本。 OK， 嗯，那这个要感谢是多伦多提供哦，就是每一个读书会都可以带回一套。嗯，好，那如果有要研读的人还可以个人还可以再申请这样子。okay. 还有英文版的。okay. 所以我看哦，本来呢后面有一个自由联谊的时间，嗯，但是大家一分享 一讲开来，那个联谊时间都一起讲下去了。 OK，嗯，就是可见是非常的 enjoy 在里头，嗯，所以时间不小心就变得很满，嗯，因为不断学习然后分享啊讨论啊这样，对 对，空闲的时间通通拿来讨论这样，对，已经触发到大家的积极性了，大家都觉得这些东西很实用，嗯，都有感触。是，那就是说他们也觉得哎呀他一定要在这里头学习到什么，然后带回去各个地啊，又要再去推广再去运用啊。那第二天是以会务 OK 会务的哦，你怎么去带领啊，还有你可能会遇到什么样的问题，嗯，那其中有一场比较特别，是邀请了几个协会的代表去讲个案的分享。 OK，哎，成功的个案怎么样给大家可以提供参考，嗯，这样 OK，所以那个之后也很多下午茶读书会哦，再去分享这样，我是觉得因为场地够啊 OK，因为你400人，那扣掉工作人员你就300多人，然后分20组，一组差不多20人啊，18人左右这样，嗯哼，所以就这20几组这样子讨论啊。那我们法师那一组呢就全部集合，因为是会务就集合成一组 OK，这样子，嗯，这次来40位42位法师呢，哦，最多的一次，很庞大所以说就是这个课程的内容它有松有紧，嗯，那即便是法师的课程也是那种互动式的啊，觉培法师这个是他的专长。 OK，现场那个互动他走在群众里头，嗯，麦克风随时就，你觉得如何这样，或者这个谁有想法这样，okay. 所以那个课很活泼，嗯，OK OK，那布置的人我是觉得说跟课程在互动的那个每一场每一场在换场换布置，嗯，也是很尽心尽力，那工作量很大呀，应该是的其实包含现场的这个视听组他现场要播放什么 PPT 音响怎么配合，哇，这个接应的非常好，对对，所以大家有机会到 Facebook 上面 YouTube 上面去看一看，其实只要看片段你都知道那个工作量有多大，要照应到整个画面呈现的那么好，幕后，对的那个筹备，是，那这次满地可佛光人大概90%的工作量是满地可佛光人承担，那10%呢或者说9%呢是多伦多，因为很多的印刷品啊美编这些多伦多那边它可以大图输出，所以春心师姐啊 Michelle 他们协助我们义生老师这一组非常多，这个真的是多亏春心他们帮忙，尤其那个手册到目前我没有听到有人跟我讲哪里有错误 OK， 这是不容易的，是，因为这个也是我们有一个共识，就是说如果我们太早印刷的话后面再有什么更正你在那涂啊贴啊这样，那这一次呢我们把它压到会议倒数5天哦才印，当然印刷厂是来不及印的 OK， 所以是多伦多的这个比较大型的 printer，自己印 OK OK， 然后再送去印刷厂最后装订裁切 OK 才有这么好，我自己就觉得如他们说的说哎呀怎么这么完美啊，我都觉得哎呀是啊是真的为我们满地可的佛光人感到高兴和自豪，
他们说很难超越，但是我觉得呢，我们并没有以此自满，反而在分享会里头，其实制宾主也好啦，点奏组啦，包含交通组，他们都出来讲啊，其实我们还有哪里有疏漏啦，这个幕后如何如何啦，那就是我说把这些记下来，然后把这次资料完整的然后交给下一，就明年要承办的是在 Orlando， 就美国佛罗里达州的佛州协会，他们要承办，当然大家会想哇 Disney World，就是我要去度假的样子，那他们还在两边正在考量是租一个 hotel 完整的在里头办，还是说可以安排到游轮，在一个 cruise 一个游轮上面办，那边的佛光人也觉得他们说他压力很大嘛，自己想办法怎么把它弄好，我们那个 BLIA 四个大字，他们还说可不可以把它裁切开来一块一块，然后像积木啊，像 Lego 那样，他们要带回去下一次再用，又把它堆起来，因为他们好喜欢哦，就说哎，以后我们就这样交接好了， BRI 这四个做成积木的组合，让他们都可以继续再用，就说这次有好多他们连我们的 name card 所有的图案，这次使用的这些配备啊，他们都整套都要带回去这样，OK，可见有多满意这样，对，差不多把我们的满地可及的佛光人都说啊，我们可以组一个班底，我们就下一次带过去用，连人都要带过去，对，总之这么多的分享还是要谢谢所有辛劳的我们协会的川山会长呢，我们的秘书长正在帮我们录音的淑芳呢，OK，杨居士花心太多太多，各组的组长义工等等，当然我想这趟下来我自己讲最辛苦的是如中法师，是他是真正的贯穿这一次会议，那头头尾尾不管是跟淑芳秘书长这一边很多资料要进行，各组的进行要到场，要协助，要提供，要参与的，我常常不在，我都是几个开会啊什么的回来，其他时候整个的担忧不晓得如何，所有的问题要解决，一定他那边就马上要当机立断，可以怎么样怎么样，所以真的是辛苦大家，当家不容易，真的真的，那总是分享虽然欢喜，其实到现在你看我们讲起来一讲到就很欢喜，不止这样子，包含所有参与的人只要一联络讲起来，哎呦这是还在讲的欢喜，对，希望我们的满地可佛光人也好，我们听众也好，听到我们这连续两次这说不完的分享，说不完的喜悦，真的加入这个大家庭非常好，很多的学习，也很多的成长，当然也得到很多的欢喜，所以欢迎大家加入佛光会这个大家庭，是的是的，那其实师父近来我们还会有一些法事活动是是是，要提醒大家哦，7月21那一天刚好是农历6/29，观音菩萨的成道纪念日，观音菩萨我们都说观音菩萨的生日圣诞，都说一年有三次，对，其实农历2月19是圣诞，是那6月19是成道，9月19是出家纪念日这样，但我们通通都讲到一年有三次观音菩萨的圣诞，用这样来代表，对，那所以6月19也就是很快哦，我们今天是7月10号，7月你看7月21号，就是大悲忏法会了，是那大悲忏法会因为它时间大概2个多小时，所以都会在星期天早上9:30举行，那大家随喜来参加也行，你报名当忏主也行都很好，是，难得一年才三次拜大悲忏，欢迎大家记得要回来，在7月21号星期天，好，谢谢师父，那今天我们的时间呢又差不多了，还有人间姻缘的好歌，对OK， 那师父您就跟我们说说，想到观音菩萨的那种慈悲柔和，那我刚刚在一度分享在这个北美联谊会在这个湖光山社里头的那一种进行的整个的氛围我就想起有一首歌这是我们的师父星云大师作词，刘家昌名音乐家作曲谱的曲，是这首歌叫云湖之歌，本来呢是大师写在我们
在江苏宜兴我们的祖庭大觉寺。对，那大觉寺进入的这个前方呢有一个湖，那当时呢就定名为云湖。 OK， 所以师父做了词，刘家昌先生做了曲，很优美，你会感觉你就躺扬在那个湖边欣赏着，这首歌叫云湖之歌，真的很美。好，那在我们的音乐声中呢，就首先第一要非常非常的感谢我们的师父阿弥陀佛，也感谢我们的听众朋友跟我们在一起，其实最后面我还是要感谢我们的满地可佛光人给自己增加的光彩。是是，好，各位听众朋友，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你有任何需要的话可以跟我们联系514-721-2882，我们下期再见。心里云湖在群山。